好，我们这段影片呢，我们来教一下安卓手机如何去下载中国大陆的APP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去记得就是打开这个叫做谷歌的 Chrome 浏览器这个图案，点开之后呢，进到谷歌这边搜寻，你打应用宝，应用宝这个应用宝点开，你会看到一个这个叫应用宝，点开，好，然后到了应用宝的网页的时候，你可以选择右上角，记得先下载这个应用宝 APP。好，那下载安装完之后呢，记得选择这个应用宝这个搜寻然后去下载，直接按极梦极梦 AI， 然后它就可以有没有？这第一个这个就是极梦 AI， 可以去下载。那抖音也有，豆包也有，所以呢记得就是我们下载大陆安卓手机呢，我们就是用这个叫应用宝，就可以下载了。OK。